当你买菜回来，刚把东西放到桌上，袋子轻轻碰了一下，回头一看，鸡蛋裂了一条缝，您会怎么办？很多人第一反应都是裂得不严重，应该还能吃吧，舍不得丢，又怕吃了不放心。其实这样的情况很多家庭都遇到过，但裂了一点点的鸡蛋，真的还能继续吃吗？除了裂纹，生活中还有另外2种鸡蛋，也是很多长辈最容易舍不得丢掉的。为了弄清楚这个问题，我查阅了一些公开的食品保存资料，也整理了不少食品保存建议，发现很多时候真正需要注意的，并不是鸡蛋放了几天，而是它已经悄悄出现了一些变化。今天这期鸡蛋冷知识第3集，我们就一起聊聊老人最容易舍不得丢掉的3种鸡蛋，真的还能吃吗？相信看完以后，下次遇到类似的情况，您心里就会更有底了。先来说第1种，裂了一条缝的鸡蛋。不少朋友都会觉得，只要里面没有流出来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有的人会想着，回家马上煮掉，应该还能吃。也有人觉得，放进冰箱，过2天再吃也没关系。其实，公开的一些食品保存建议提醒，鸡蛋一旦出现裂纹，就需要多留意。因为鸡蛋外壳除了保护鸡蛋不容易受到碰撞，还有一道天然的保护作用。当外壳保持完整的时候，可以帮助减少外界细菌进入鸡蛋内部的机会。但是，如果已经出现裂缝，即使裂口看起来很小，这层保护作用也可能受到影响，尤其是在天气比较热的时候，或者鸡蛋已经放了一段时间，继续长时间保存，就不是一个太好的选择。当然，这里也不用太紧张。如果鸡蛋只是刚刚碰裂，而且裂纹不大，又准备马上彻底煮熟食用，不少食品保存建议认为，通常会比继续放在冰箱里保存更合适。真正需要避免的是，已经裂开的鸡蛋，还继续和其他完整鸡蛋一起放在冰箱里，放上好几天，甚至忘记什么时候裂的，这样反而更容易增加保存上的风险。所以，如果发现鸡蛋已经裂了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准备马上料理，就尽快料理。如果已经放了一段时间，又拿不准，就不要勉强继续食用，这样处理往往会更安心一些。不过，比起裂了一条缝的鸡蛋，还有一种情况更容易让人拿不定主意。打开冰箱，发现角落里还有几颗鸡蛋，什么时候买的已经记不太清了，看起来没有裂纹，外壳也很完整，拿起来轻轻摇一摇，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感觉。不少人都会想着，没有坏吧，应该还能吃。其实，这种情况也是很多家庭都会遇到的。那么，鸡蛋放了一段时间，到底还能不能继续吃呢？公开的一些食品保存建议认为，比起一直记住放了多少天，更重要的是保存环境和鸡蛋本身有没有发生变化。如果鸡蛋买回来以后，一直放在温度稳定的冷藏环境，中间没有长时间放在室温，外壳也一直保持完整，通常都会比反复拿出来又放回去保存得更稳定。不过，随着保存时间越来越长，鸡蛋里面还是会慢慢发生一些自然变化。例如，蛋白会慢慢变稀，蛋黄也没有刚买回来时那么饱满。这些变化不一定代表鸡蛋已经变质，但是也说明它的新鲜程度正在慢慢下降。所以，很多食品保存建议都会提到，鸡蛋不要因为舍不得一直放在冰箱里，尤其是冰箱里剩下最后2-3颗的时候，不少人总想着等下一次一起吃，结果一放又过去了1个星期。其实养成一个很简单的习惯反而更重要，先买回来的先吃，后买回来的放后面，这样不仅比较容易管理，
也能减少鸡蛋放得太久，自己却忘记的情况。如果真的已经放了很长一段时间，自己又完全记不清购买时间，与其抱着应该没问题的想法，不如选择更新鲜的鸡蛋，吃起来也会更安心。不过，生活中还有一种情况，比放久了更容易让人犹豫，就是最后一种，也是很多家庭最容易遇到的一种情况。鸡蛋打开以后，没有闻到明显的异味，可是仔细一看，蛋白不像平时那样浓稠，而是摊得很开，蛋黄也没有圆圆的鼓起来，轻轻一碰就散开了。不少人都会觉得没有臭味，应该还能吃吧。其实，公开的一些食品保存资料提到，随着鸡蛋保存时间越来越长，蛋白慢慢变稀，蛋黄支撑力下降，都是鸡蛋自然老化过程中可能出现的变化。也就是说，蛋黄容易散开，蛋白比较稀，并不一定代表鸡蛋已经变质，但是它也提醒我们，这颗鸡蛋的新鲜程度已经不像刚买回来时那么好了。如果只是蛋白变稀一点，没有异味，颜色也没有异常，经过充分加热后，不少食品保存建议认为，一般仍然可以作为熟食料理使用，例如炒蛋、蒸蛋，或完全煮熟以后再食用。不过，如果打开鸡蛋以后，除了蛋白变稀，还同时出现了明显异味、颜色异常，甚至已经出现发黑、发绿等情况，那么这种鸡蛋就不要因为舍不得继续勉强食用了。其实，判断鸡蛋还能不能吃，不用一次记住很多复杂的方法。今天分享的这3种情况，已经是生活中最常遇到的几种情况，只要平时多观察一点，很多疑问其实都能自己判断。今天我们一起聊了老人最容易舍不得丢掉的3种鸡蛋。其实很多时候让人犹豫的不是鸡蛋值不值得丢，而是不知道该怎么判断。生活中不少长辈都有节约的好习惯，看到鸡蛋没有明显发霉，没有马上变臭，总觉得应该还能吃。这种想法很多人都有，但是吃得安心并不是靠猜，而是多观察几个小细节。其实判断鸡蛋不用记住很多复杂的方法，只要记住今天这3个重点，以后遇到类似情况，心里就会更有底。第一，鸡蛋如果已经出现明显裂纹，不要继续放在冰箱里保存很多天。如果准备马上彻底煮熟，可以尽快料理。如果已经放了一段时间又拿不准，就不要勉强继续食用。第二，鸡蛋放在冰箱里，不要因为舍不得一直放到忘记什么时候买的，养成先进先吃后进后吃的习惯，比一味延长保存时间更重要。第三，打开鸡蛋以后，不要只闻有没有味道，如果同时出现明显异味、颜色异常，或者状态已经明显不正常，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建议就不要继续食用了。健康饮食并不是每天吃多贵的食材，而是把这些生活里的小细节一点一点做好，时间久了就会成为照顾自己、照顾家人的一种习惯。不过关于鸡蛋还有一个问题，很多朋友去超市的时候一直都会遇到土鸡蛋、白壳蛋、黄壳蛋，甚至现在越来越常见的可生食鸡蛋，到底有什么不同？是不是土鸡蛋营养就一定比较高？白壳蛋和黄壳蛋真的有差别吗？可生食鸡蛋是不是就代表更加安全？下一集鸡蛋冷知识，第4集我们就一起走进超市，把这几种鸡蛋一次看懂，以后买鸡蛋的时候不用再凭颜色，不用再看价格猜，也能知道哪一种更适合自己和家人。